还说你会害羞，什么不喜欢拍照，看你根本就是爱上了拍贴机。干嘛那么不小心啊？好，不然你换个场地走。来啊，走红线哦。那么简单，眼睛要闭起来。好啊，看，厉害吧？哎，厉害吧？你故意的？谁故意？就只是说笑，就只是打闹，我莫名其妙乱了心跳。偶尔的念头不如就燃烧，让心动成为一个人的享受。哎、欸、哎、欸